家好，我是小强。前两天我在陕西参加平台一个活动的，然后昨天晚上刚到家。前几天我做的那个抽奖活动有10个朋友获奖，然后他们分别是小崔拍摄、凯凯、黑胡桃的猫。这10位朋友，恭喜你们！然后现在呢，我把你们的奖品都给寄出去。这次的奖品特别丰盛哟，每人一个西瓜视频抱枕，还有一件特别漂亮的西瓜视频衣服，是吸血衫。还有一台创意电视，这个是超薄的哟。还有西瓜视频的贴纸，看一下，西瓜视频的小贴纸，还有每人一只的一个16式手链，这个都是纯天然的哟。总共有3种不同样式的手链，这个是小天鹅的，然后还有一个是红色小猪猪的，还有一个金色小花生的。如果是男生朋友得到的话，你们可以送给你们的老婆或者女朋友的哟，他们一定会喜欢的。给每个人写了一段话，等一下你们收到的时候就知道我写了什么了。然后打包一下，都放在这个小礼物里面。10，老板，一共10份了。10份。没有抽到的小伙伴也不要伤心哦，不要灰心。然后，以后呢，我会经常搞活动的，下次有可能就中奖了。